两党办一届的环太平洋军演，伫美国时间6月26已经起过啊。这个航空母舰卡尔文森号已经来到夏威夷的珍珠港的基地。今年是拢总有29国，超过25000个阿兵哥来参加军演，这是历史以来上悬的纪录。也那这摆的操演上主要的重点，就是要甲4万吨的船甲磅互沉落。外界就解读是美国咧来演练中国攻击台湾的情景。 美军尼米兹级核动力军舰卡文森号提早伫咧美国时间6月25来到珍珠港史卡姆联合基地，嘛宣告2024年 RIMPAC 环太平洋军演正式开幕。卡文森号有333公尺长，是今年军演上大只的军舰，上济当载5000名的军舰，超过60只战机，配合航艦打击群，是美军上届请用的坚强战力。 亚利桑那号纪念馆平常时嘛有真侪人咧排队，这届行军会当看到卡文森号入港，游客拢讲真惊喜。Yeah, it's a big ship. Yeah, there'll be a lot of interesting to see a lot of those countries come together to practice and coordinate together. It's pretty cool. 环太平洋军演今年是办甲愈大场，有29个国家、40只水面舰艇、3只舰舰、14个陆军部队，超过150只战机、25000名官兵参加。美军的第3舰队司令做联合派遣队指挥官。 也有韩国舰舰、加拿大皇家海军拢陆续来到夏威夷。今年军演场面上大，就是要甲已经退役的4万吨级类航舰顶级的塔拉瓦号两栖攻击舰炮地面。外界分析，美国就是咧靠我民口要吓退中国，来利用两栖攻击舰、航舰武力犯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